在网络顶是有真侪网友在分享讲，因厝邻的时代，常常是用一寡风沙无长的话句，伊像是用这华语字的话音来表达台语，互人是拢看甲不飒飒。这有学者就指出讲，是因为咱台湾是对2001年开始才有台语课，所以讲大部分的时代并唔知影这台语是有正确的字通好写。 有网友伫咧网络打文讲老爸传信息，问伊讲锁匙有查无？2天内已经有9万多人起赞，嘛有真侪网友分享这款华语透烂台语的情形，亲像乌龟条有没有超生了？就是台语乌龟条敢有超生的意思，桌顶有放乌甜仔，也互时势听甲不飒飒，素心汤糖粉的写法，嘛互真侪人看了真爱笑。有台文系学生就分享，处理的时代嘛会常常传台语火车文予伊拢会去甲因教。 正确的台语字，一开始我会甲因纠正讲，哦，这毋是哦，毋是安尼写哦，伊正确的字是安怎？后来因伫咧甲朋友讲话的时阵，有当时会弄着台语，伊就会先传来问我讲，这里的台语是要安怎写？有台文系教授指出，台湾多数人唔知影台语有字，这和教育有关系。因为台湾是对2001年才开始有台语课，不过因为迄阵敢若国小才有，所以教学的程度和延续性拢无够。 过去伫咧2001年旧龄课纲的迄个部分去，其实伊就敢若锁伫咧国校啦，伊可能就是唱歌，较侪就是唱歌。国校敢真正会去教大陆拼音，真正教足深的台语汉字，其实较侪嘛是拢是教华台共同书。学者表示，知影讲台语有字的学生是伫咧2018年国家语言发展法三读通过了后，规个国家才动起来，才开始有进步的现象。 这边的国家语言发展法通过了后，有一个无共款的所在，就是头有讲的，伊有延伸。因为咱咧学习的过程内底，总是爱有记忆，记忆总是长期的搁较好嘛，是毋是？所以伊会当延伸到国中，延伸到高中。有另外一个就是我头讲的，规个社会其实是咧震动的。 学者认为，民众需要先建立台语正字的观念，再来发展趣味的话音。若是讲欠缺台语正字的观念，这款火车文，颠倒会互人看甲无飒飒，真歹理解。记者陈亚轩、林旭凯台北报道。